范冰冰被处罚之后，吃瓜群众欢欣鼓舞，拍手称快，而且边吃瓜边解等下一个。然而作为揭开娱乐圈遮羞布的人，崔永元除了受到夸赞以外，好像也没有得到什么，反而将自身陷入危险境地。近日梁宏达就用一句话点破了崔永元所面临的困难。首先，批评人本身就很难，中国人喜欢以和为贵，愿做老好人唱红脸的多，愿得罪人唱白脸的几乎没有。原因则是退一步海阔天空，树敌太多无异于自掘坟墓，断自己退路。而崔永元做的是批评一个行业，得罪一个圈子的人，其后果可想而知。其次，一个行业的奶酪究竟有多沉重？关于改革有句名言，触动利益比触动灵魂还难，尤其是如此庞大的商业集团，相互之间拉拉扯扯，关系理也理不清，而其背后还有怎样的同盟军，想想都可怕。崔永元此举无异于断了一大批人的财路，对这些视财如命的人，这个求比杀父之仇夺妻之恨有过之而无不及，估计早就有人想要崔永元的性命。最后目前为止，除了网络骂战，崔永元好像并未受到什么威胁，但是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，别人要你性命未必就拿着刀砍你，逞一时匹夫之勇，他们的手段想都很难想到。老梁说小崔将会面临什么什么，不难想象，其实后半句应该是，如果小崔真的面临了什么，吃瓜群众你还能安心吃瓜吗？